他一模在楼下看着你吗？啊？他在楼下。也没有，他就在一会儿出去一会儿进来那种感觉。啊。你登记了吗？啊，没有。你刚刚出去了，干嘛去了？我买水去了吗？不是，我说你之前。啊，之前有事情。哦。你会抽烟吗？哦，我不抽烟。一般没关系。他就是个保安，我以为是什么呢？哦，就是保安，他别那个东西。你先坐着，他待会儿挺好。啊？你先坐着就行。可以啊。你笑没有，我害怕。你怕？我看见你，他瞅你的时候，我能站着，直接你都拽上我这边来，拽着我手。你怕他？我害怕。你怕他干啥？我没有见过。你说你看我干啥？我好看吗？你肯定是东北的。你跟他说吗？你说我好看吗？你肯定是东北的。那你近点看看。不敢。你怕呀？那个人一直看一直看。你说你要不要跟我走？是不是？哦，可以这么说，但他太丑了。稍等一会儿啊，没事。我把他上来了。我也不知道，我没看过这有保安，你知道吗？我都刚来下去的时候我看见了，真的挺害怕。你到底多长时间？半个小时。他一直看着你。也没有，他跟那个前台有说话有讲话，就说什么还充电宝帮别人还30块钱，什么什么的。他后面就看了。给你看害怕的。我没有害怕，我挺坦然的，我就这样。我以为楼下你来给我买点水。啊，那别人带我不知道的哦，我都不知道。你再去看一下。妈。啊？听你们说话。在哪里？在1楼吗？我天哪，太尴尬了吧？宝贝，这样吧，我给你录，改天再说。啊？我给你录费。啊？改天再说，不好意思。在哪里啊？真的在外面吗？我那啥。啊？不行。啥？我害怕。没事。不行。好吧。改天吧。这是我开这个酒店不好。你手都在抖。这是啥？这是什么吗？啊？
你要支付宝吗？这是支付宝吗？害怕了，你别看我害怕了，吓死我了。我的天！要不你去我家？啊，我不去，我不去，改天吧。我还有点事。好吧。我太害怕了。主要是我出去的时候。那你跟他讲。我出去的时候，他从3楼我俩一起下去，然后出去买水之后，咱俩一起上。你搁那坐半天了。啊。没事，我跟他说吧，你先走，好吧？没事。好，下次吧。你是不是感觉我太帅了，不舍得走？真的太帅了。你可以去我家。去你家，我不去。为啥？我不去，我更怕。太直接了。啊？我不去，我害怕。那你跟他讲。好。没人吗？门口？门口有人吗？别看我这吓得发抖。没人吗？有没有？没人呢。啊？没人呢。你先坐那，你先等一会儿。万一没事呢？没事了。我还想留你等一下，你再等我几分钟。好的。应该去室内吧。我是不是胆小啊？对。他的路费给你转过去了吗？刚才有没有人给你转他没转我路费啊。没转？你转我了吗？我不知道呀。没转。你稍等，没事。我去看一下。那我去登记不就好了吗？不用登记，别登记，你先别出去啊。来，宝贝，过来了。怎么了？你给你二维码给我，再给我一个。他好像在门口呀。在门口。你看一下。有看到吗？没看到啊。我没看到，你说哪看到的？没有，不知道看错了是吧？你看一下。你别吓我，他门口看着咱俩，他妈的，会吓死我。看明白啊。没有。没事，我没有干嘛什么。码给我，不管了。然后你把记录删除，是吧？对不对？那什么？你拍照干嘛？我要给他二维码，别人转，我不转。你好聪明。我没钱。好。没事。他那啥，不是我留你了，他给你那个是不是定金1000，然后再给你转2000，一共3000是吧？对不对？没事，一会儿说了，你坐那。你吓死我了！你走干啥？我给你2000让你走了。我以为你跟我说我费，我怎么知道？哎，吓死我了。那啥。押金1000。对。然后给你2000，一共3000，对吧？稍等一下啊。在1分钟左右都给你转过去。然后你把记录删除，好不好？好。然后你知道我叫啥吗？我不知道。你叫我我应该比你大，你叫我天哥都行，小天。好吧。码不行，有毒，换个码。这我不行啊。
你这码有毒，转过去。微信还是支付宝啊？支付宝。哦，支付宝啊！我这刚是这是什么微信呢？对，支付宝。这应该就是那种，就是保安。没事，不用管它，我不管是啥。你看我是不是和打了一样声？我打老大了。真的吗？一个门开开，咱俩坐着可以，用不用？不行，不可以。为了听。怕啥？不要怕，转过去告诉我，好吗？你肯定是东北人。